生气，我就是顺嘴问问。李山，11年前那个事儿，你真的不想听我解释解释？你要是为了解释，你现在马上下车，我回公司。好，好吧，我不解释，我是想跟你念叨念叨我眼下的难处。我在老家承包了500亩荒山造林，4年前匆匆他妈去世了。我们爷俩就搬到山上的胡林站去住去。去世了？得的什么病？白血病，治了1年。这事你真不知道？我怎么知道？接着往下说。啊，在山上开始的这些日子还能将就，过得还行，头几年还可以，但是，大前年。曾经就到了上学的年龄了，每天都得到山下的村办小学去上学，这一来一回的得15、16里路，路可难走了。特别是赶上刮风下雨、打雷什么的，我就不敢让他去了。那你怎么不让他住校呢？呀，亲，村办小学哪有那条件呢？主要是后来吧，这孩子就喜欢上画画了，画些个花花草草的，然后我就带着他到县文化馆。找过专门的老师问过，老师一看那画说这孩子有天分，是无师自通，但是得马上想办法，再这么画下去就画瞎了，所以就近1年我才动了回城里生活的这个念头。那你种的那些树就不管了？嗨，我也是惦着呢，反正好在现在都长大了嘛，差不多都碗口粗了，只要能够不遇上这个山火呀，或者是乱砍盗伐什么的，没事儿。再说还有朋友帮我看着呢，我主要是能够时不时回去看看就行。你告诉我，这些年你靠什么收入生活？种树，国家有补贴。再的主要的就是那套房子的租金。所以啊，就你要让我现在一下子赔人家6000块的违约金，我真拿不出这钱来。我不是告诉你了吗？违约金我替你出。那我就再说句没出息的话吧，我确实是想借你们的一臂之力，给聪聪落上户口，落实学校。你看，我要去找绘画班、找辅导老师什么的，我就得天天在外头跑。这城里又这么大，是吧？我要真在外头住了，把他一个人搁到家里，我真不放心。他就得天天惦着回去。这孩子拧，这山里长大的孩子。他要拧起来，我还真管不了。昨天他这偷偷跑了，这不就是一个明显的例子吗？所以我在厚着脸皮求老太太，能帮我在这些日子里头照顾照顾聪聪。你让我很为难，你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，知道。你，我这人就是讨厌嘛。好像你是见过大场面的人呢，不会跟我计较。你看你一身衣服就12000，我真有点眼晕。12000怎么了？12000是我辛辛苦苦挣的。哎呀，呸！我这个臭嘴，真是不长脑子，总惹你生气。那咱们换个例子，你不是每年都资助5个贫困山区的学生吗？那你觉得聪聪是第6个，这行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好事传千里呀。10多年过去了，嘴还这么娇气啊？我改，在您的监督之下。我没兴致监督你，这样你靠自觉。霍启，暂时住下可以，但是孩子的事儿必须抓紧办了。然后你们赶紧想办法搬回你那套房子去住。行，给个死缓就行。下车，我回公司，你自己回去吧。好。霍启，哎，我声明一点，你不要再跟萧炎较劲儿。我没有。说白了，你没有资格较劲儿，你应该把你所有的精力放在你孩子的身上。是不是那天枪剑起来吧？是不怪我，真的，他一张嘴就拿钱摆平，你看一财大气粗谈生意呢，我是条件反射了。别狡辩。不是狡辩，是解释。不用解释，你听着就是了。但是吧。
我说你回去也给这肖先生上上课，是吧？那别这怎么一张嘴就是说钱的事儿。你看他开服装厂是吧？没你撑腰行吗？是吧？不能你这前面给他铺路，他就撒着欢的耍威风啊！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啊，你想说什么呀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谁给他背后撑腰啊？谁给他铺路啊？你从哪儿听来的？你怎么又生气了？别生气，我这是为你好啊！是我自己瞎分析的。我行，你别生气了啊！行。赶紧回公司吧，啊！我回不回公司跟你没关系，你走。啊！我操！你看让你吓得差点走错了，注意安全啊！慢点开车。这个月的加工结算单，那个你们林总跟吴总都已经签过字了，你看看。正副老总都签了字了，没问题。嗯，这两天就打款。好。绝对呀，是林总的签付货契。刚才呀，在你们到底，我一眼就认出来了。不过他好像比以前瘦了很多，也老了不少。你说这林总，他都单身这么长时间了。这回该不是想要和谁复婚吧？肖厂长，今天下午的协调会啊，恐怕开不了了。怎么了？林总啊，跟他前夫开车出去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他们出去了？啊，这两天公司都吵吵开了，林总以前的私事啊，捂得严严实实的，不知道今儿怎么回事，突然把他前夫啊招到公司来了，还把今天下午开会的事儿忘在脑后边。以前没这事儿。那我先回厂里去吧。行，慢走啊。买了肉啊，有苦瓜了。嘿，你看我正好买了茭白，来一爆三样，老太太最爱吃了。那冰箱里还有条鱼吗？拿出来啊，咱们四菜一汤，以后就保持这水平。算上苦瓜，今天晚上已经三个菜了，够吃了。不是你这黄瓜片也算菜呀？这黄瓜不算菜，什么算菜呀？啊，不是，我是说呀，太素了，维生素啊是够了，但是其他的营养不够。够不够的，去问我们珊姐呀。我们珊姐跟然然都不喜欢吃油性大的菜。哼，他们是为了减肥吧？减肥得靠锻炼。这个女人是吧？减得跟小鸡子似的，她有什么意思了？女人得有女人样。我们珊姐怎么没女人样了？我们珊姐最漂亮了。哇，我是说呀，这漂亮，对她们，咱们得实行科学喂养，改变方式。你说我们珊姐是猪？那闺女，你可真够幽默。不懂什么叫幽默。行了行了，你那什么。你忙了一天了，那个你歇会儿去吧，其他的事儿我来。我们珊姐他们都不待见你，你就不能少管点事儿啊你？这咱俩做饭不是老太太的命令吗？你打虾，我打虾，都是为国家。四个外加工协作厂的厂长刚才都来过了，我说你有事儿出去了。那会，你干嘛不打电话叫我回来啊？我怕您不方便。有什么不方便？你的责任就是随时打电话叫我回来。算了，我不是冲你发火。这样吧，这个会议安排在明天上午9点准时举行。还有，你打个电话向各位厂长道个歉。好好，去吧。嗯，那个林总，您前夫来的事儿可在楼里都传开了。算了，道歉的电话我来打吧。走。好。
喂，杨厂长吗？你好。对对，我是林珊。哎呦，今天下午由于我个人的问题耽误了开会，我向您道个歉啊。哦，哎呦，谢谢谢谢您的理解。这样吧，明天上午我们还是把这会开了吧，9点钟哈。啊，我们见了面以后，我再给您赔不是。啊，行，那明儿见。哎，好，嗯，就这样。喂，啊，林珊，怎么了？我怎么会多想呢？什么？明天上午开会啊？不行，我赶不回来。我现在已经出了城区了，我要去保宁县的钢梁厂。我们不是让他们钢梁厂帮我们加钢那个屋顶钢梁吗？他们老是跟不上进度，我非得人在那边盯着不可。明天肯定回不去了。什么？你以为我会吃味儿？我这样说，如果你有意要跟他复婚的话，我可以成人之美，尊重你的选择。你要这么说，不尊重我们的感情，你知道吗？什么开玩笑？开玩笑都不行！我昨天是怎么跟你说的？我和他复婚，你连这种想法有都不该有。我跟你说哈，你要是真这么想，那干脆咱们就结婚好了，别再藏着掖着了啊！钱是没有赚够的时候。这样吧，我争取后天一早就赶回来，好不好？我们回来当面谈。好吧，现在先不说了，哎，我得要抓紧时间赶路了，好吧？啊，回来说啊。哎，我。扎到这儿了，别说话，我烦。哎，我今天蹲工地，脱离了老板的视线，所以呢，处于半自由状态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们这不买房大联盟，截止到昨天，已经有40个盟员了，以后肯定还会源源不断的加入，规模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所以呢，我准备近期召集所有的盟员，大家聚一次。你也不问一下我为什么烦？你青春期长，所以青春期烦恼还在犯，没事的啊，放心。哎，我接着跟你说啊，大家聚在一起，开一个 party， 然后呢，互相认识一下，正式的成立一个组织，然后定一下我们这个联盟的章程，还有盟员的守则什么的。哥们儿。您还真把自己当盟主了，你有点正文行不行啊？怎么不正了？非常正啊，这可是大事儿正事儿啊！哎，帖子发出去才10天，一呼百应，这叫什么？顺应民意，得道多助。你呀，就一250，顺应的人啊，跟你智商一样，都是250。行行行，我不跟你犟，好吧？不跟你较劲，咱们等着看。哼，等着看。我等你等到天荒地老，我好好做做眼保健操，一定得认真一点，要不然容易得近视。你要知道，今天的近视就是明天的后悔。嗯，谢谢你啊！我不做眼保健操，我眼睛照样美丽大方，我照样不近视。你以后的路只有两条：一死，二死得更难看。而且我拜托您件事儿行吗？您身为盟主，能别失我剩下的吗？啊，别失身份啊！赶紧自己掏钱包点一份啊！因为相爱，所以没有剩下，只有你特意为我留的。我呸！
吧？哎，哥们儿，你还是广告专业毕业的呢，你丢不丢人啊你？老用别人说过的桥段算什么呀？这说好听了啊，你就是模仿；说难听了，你就是剽窃。我可以容忍你的无趣，但我绝不能容忍你的无耻。服务员，结账。哎，冉冉，我知道你烦，但你烦啥你告诉我好不好？自从认识你以后，我就没再烦过别人。哎，你最近怎么了？那么反常，莫名其妙都。我告诉你啊，赶紧回你的工地去盯着去吧啊！你烦我没关系，你要真把你老板给烦怒了，你就会真的死得很难看了。哎，你别走行不行？不是，你先别说话行不行？我烦。你现在动不动就跟我生气，咱俩好好谈谈，真得好好谈谈了。哎，你别走，冉冉。哎，行，林冉冉，你够狠。我小舅都快把我给说蒙圈了。哎呀，你直接问问你妈妈呀。可是我不大相信萧炎会是个小人，你知道吗？在我妈眼里啊，那萧炎就是办事果断、认准目标不回头的那种人，所以我觉得也不可能发生这种事情。而且我妈不会那么幼稚吧？被感情冲昏了头脑。哎呀，你别自己在那儿瞎猜了。两点间直线的距离是最近的，嗯，今天晚上就回去问。是我肯定要问，但我得婉转点问。你说万一不是那么回事儿，那不把我妈自尊心给伤了？又赶上一个没皮没脸的老爸回来，万一再被他看到笑话，那怎么办啊？啊，愁死我！不行，气死了。哦，嗯，行了，哎，对，把这伞给一点就好啊。哎呀，又回来了，快看，这是我从山里边采的啊，亲自采的，全是好东西。姐姐，你看这是猴头蘑，到时候我给你们做小鸡炖蘑菇，这都是我专门在山上采的。我会做饭，你会做吗？我都上杆子跟你说话了，你咋还不理我呀？我现在烦，不想说话，知道吗？知道什么叫烦吗？那个，因为别看这型不好，但都是正经的东西，在城里绝对买不着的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别抖了，粉尘都出来，你不知道冉冉她哮喘吗？哦，嗨，别抖啊！你还说哮喘了，我还给冉冉配了药呢，还有你那神经衰弱，哎，你看啊，这冉冉，你吃吃，如果吃着好啊，我再接着再给你配。偏方治大病吗？你不是，林振，我跟你说，你冉冉不待见，我也给你配了几副。啊，你不是神经衰弱吗？我听老太太说了，你这神经衰弱可严重了，这是越来越严重。说经常一宿一宿睡不着觉，还吃安定，那你身体不就糟蹋了？你说呢？我这是为了什么呀？怎么会这样的？你应该心里很清楚啊。不是你今天怎么说话又带刺儿了？我又没犯什么错，我犯错了吗？是，你是没犯什么错，你犯了多少错你自己心里最清楚。那你给我提个醒。哟，我发现你这装傻充愣的本事越来越大了哈。我告诉你，你配的那个中药，冉冉绝对不会吃的。因为他的哮喘病发了，必须用西药来控制。我呢，也不吃。中药去根儿。阿姨真刺儿，姐姐更刺儿。姐姐不是刺儿，阿姨也不是刺儿，他们呢是没有你勇敢。所以下回你明天喝药的时候啊，你还喝把那药，咚咚咚咚，照样喝进去，让他们看。他们不喝，我也不喝。哎，他们越不喝，你就越喝。这不就更显出你勇敢吗？你说，爸说的是这个理儿吧？
看，这是不是就是笔记本电脑啊？这是不是笔记本电脑啊？然然，孩子不是问你呢吗？是你就教教他电脑知识呗。没这个义务。没这个义务，那我爸还教你怎么做眼保健操呢。他什么时候教我做眼保健操了？那是小学老师教的，行吗？你别说瞎话了，我都知道，我爸都告诉过我了。你上小学的时候，老师都教过你怎么做眼保健操，可你就是不那么做，你不喜欢。后来还是我爸爸一点一点把你那坏毛病给摆过来的呢，要不然你就成四眼妹了，知道啥样吗？就这样。嗯，啥东西啊？我看不见。别说话了，吃饭了。我吃饭啊。哎，过来你。你绑过我什么呀？你除了害我，你为我做过哪件好事儿啊？不是，哎，别动我电脑啊！来，那个，不是，我是说吧，就是你那个，快点来，哎，他上小学那不是在学校就不好好的做眼保健操，我就给他讲你小时候的故事，怎么做眼保健操的。后来你看是不是？你就认真做了，眼睛现在是不是特别好？什么叫我后来认真了？然然的，实事求是。真的，我都记忆犹新呢。你爸那时候这手把手的教你哪个穴位，哪个穴位叫什么名，怎么？后来你们做起来都是用这两只手，你做的跟你爸一模一样，就这样。我一看是不是一个模子磕住的，真的。就是，我爸都告诉过我了，做一个小时的作业就要做十分钟的眼保健操，就像这样子。哎，是，对吧？姐姐也是这个手势，她就是跟我爸学的。我再跟你说一遍啊。这个姿势从来没有人教过我，听明白了吗？啊，不不不不，不矫情这事儿，吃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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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丫头，什么？丫头，差点忘了，你们就看你们俩，谢妈。哎，快吃饭来。他愿意做就让他做，只要老太太爱吃就行。姐，他把你当猪喂不熟，还说我做的饭不好。你们不喜欢吃，又不好意思挑明了，就这么将就着。姐，这些话都是你说的吗？我怎么可能跟他说这样的话？你没说就行，我得问明白了。还有啊，我洗衣服他也挑毛病。不不不，对不起，我不是偷听啊，我可真不是挑你的毛病，我就是提个建议。他使洗衣粉，我说洗衣粉这个东西啊，能少用就少用，能不用就不用。它毕竟是个化学合成品，是吧？是化学的东西，它就容易有毒，特别是不能洗这贴身的衣服。洗衣粉是国家让卖的，家家户户都用这个洗衣服。哦，照你的意思，国家就卖毒品残害老百姓是吧？你真逗。这不是说你是毒品，咱俩不抬杠啊，是不是？我就是得提一个建议，你看是吧？你也是从农村出来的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农村人怎么了？我去，出去！你瞧不起我，瞧不起我是吧？不是，你误解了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也是农村出来的。你说咱们在农村洗衣服，咱不使洗衣粉，是不是照样也洗得干干净净的？那是你们村儿，我们村头20年就知道用洗衣粉了。霍奇。去院里，我跟你说话。这是这小阿姨的脾气也太大了。多大了？怎么着？你看不顺眼，你可以走人呢。别喊，你别喊呐。我就喊了。娟儿，不值得的。他也太气人了，他！你看这生那么大气，这气大伤身嘛，是不是？互相包容一点不就得了吗？别生气，去吃饭去，啊？那行吧，我先回我房间把这衣服叠了。去。阿姨肯定又在学我吧？没有，你这个小脑瓜怎么这么胡思乱想？嗯，不行，我得去帮帮我。哎呀，别别，大人的事情，咱不参与。他们就是互相提肩膀，不是吵架，啊，也不是啊，我这把火发出来了，发出火气消了，就好了啊。桂娟跟着我们7、8年了，分内分外的活他都抢着干，他已经成为我们家的一份子了，我都不对他指手画脚，你凭什么？在那儿说三道四的，凭什么？没
没有，这是，首先我是好心，对吧？再一个就是，你像，既然是一家人，多一句少一句的，就别计较了，都是为了这个家好嘛。你不是这个家的人，这个家的好坏跟你没关系，你用不着你操心。云山，是，我是走投无路，求到你的门上来了。就算我是个叫花子，得罪了施主，那你也可以把原因给说清楚了，然后再乱棍打死，不行吗？夏午，你硬把我拽出公司听你哭穷，三点钟有个会议我主持我没影了，弄得我回来以后低三下四给人道歉，而且全公司的人都知道，我和我前夫开车出去兜风，竟把工作忘在了脑后。你做错了什么？你还有脸问我？你怎么不用用你的大脑好好想想呢？事情这么严重，我没想到，真的没想到。你还能想到什么？你什么时候替别人想到过？他能想到什么呀？他想到的只是自己，你就是自私自利。当初我所有的同学和朋友都反对我和你结婚，我毫不犹豫地和你结了。结了婚以后，我极力维护美好家庭的形象。哪一次亲朋好友聚会，我不是把你推到了前面，我在那儿装小鸟依人，为的是什么？就怕伤了你那颗自尊心。我这些都没忘，知道知道。你知道什么呀？你知道就不会干出这种下三滥的事情。公司里的同事在一起聊天，我以为他们就在议论我，他们在一起说个笑话，我以为大家是在嘲笑我。我在公司就是一神经病，我就是一病人，同事们都不敢接近我，也不愿意接近我。五年，我用了五年的时间才慢慢修复我这颗受伤的心。你现在怎么着，又要让我重温噩梦，又想让我成为一个病人吗？又想让我成为公司的笑料吗？干什么？装什么可怜啊？不想听了是吧？听不下去了是吧？你们接着说，我听着呢，听着。你就装吧。跟我说了一下他的情况。他也太不要脸了吧！他去公司找你，我现在就告诉他，让他滚蛋！哎，然然，听我把话说完。妈，我觉得您就是好了伤疤忘了痛。如果您有死灰复燃的念头，我告诉你，我不同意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就不可能啊？男女之间的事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您刚才怎么称呼他的？我只是顺嘴说出来的，心里没有，嘴上怎么可能有？你怀疑我跟霍启有戏？我怀疑您跟萧炎没戏。这两方面你都想多了，再想想为您考虑。你现在把他撵走已经不现实了。妈，如果您让霍启在这儿多待一天，您跟萧叔叔就会关系远一步。我现在已经有预感了，真的。好，妈妈谢谢你。如果白天霍启没有把他的真实情况告诉我，我也不会退步。还有什么？霍启他是个骗子，他的话您还信啊？请你尊重妈妈，让我把话说完，行吗？对不起，我只是觉得咱们之间的日子挺好的，挺平静的。为什么他一来就这样了？不管霍启有什么目的，然然，请你相信妈妈，我永远会和你站在一起，我们的关系不会因为他的到来有任何的改变。放下霍启的难处不说，咱们得为姥姥想想吧。这些年你也知道，姥姥从来就没有断了对霍启的念叨，当然我们已经听得麻木了。是，
霍启是有心机，他早就和你姥姥串通了一气。我要是马上把他赶走，不是不可能，可是姥姥承受得住吗？然然，咱们只当是给姥姥一次面子，自己受几天委屈，好吗？还有，谢谢你那么关心妈妈，可我和萧炎是成年人了，倒是你应该找个靠谱的男朋友，早点有个着落，心不定怎么能写出好作品啊？妈，你怎么又说到我身上去了？现在我挺担心你姥姥的，你赶紧去看看她吧，我会找霍启谈谈。宣布一件事儿，看在孩子上学难的份上，我决定让他们在这儿多住一段时间。这就对了，只有一个月的时间，一个月的时间办户口和上学手续绰绰有余。不是三个月吗？然然，别在这个时候挤兑你爸啊！我上午已经退了一步了。我现在又退了一大步，要不是下午我妈给我打了个电话劝了我一个多小时，我半步不退。霍启，你别再得寸进尺了啊！我知道知道，妈，先这么定，我同意。什么叫先这么定啊？是就这么定。行，行。妈，不管您对他是什么态度，他在咱们家就得约法三章，说白了，他就是一房客，临时房客。我交住宿费，交伙食费，每个月一千行吗？行，现在就拿。哎哎，好，一千行吗？我交一千啊。给。哎呀，冉冉呐，你让，你要你爸爸的房费，多了一百，给你。你不嫌寒碜呢？啊，冉冉。霍启。哎。你听好了。你在这儿，必须尊重自己，尊重我们。第一，不允许你干扰然然和我生活方面、工作方面所有的事情。第二，不许上楼，一步都不行。我不上，肯定不上，匆匆也不上。我告诉你啊，告诉那小屁孩，我们两个井水不犯河水，他要是敢招我的话，我治他。还要尊重桂娟。不要试图改变我们家的饮食习惯和生活规律，能做到吗？能，都能做到。好。妈，你休息吧啊。哎，陪着姥姥，陪着姥姥进屋。去，忙着去。好了，走。我陪姥姥坐会儿。去。好。挺好。他们都偷偷来往两个月了，你也太不够意思了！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呀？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萧炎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我不能让姥姥和霍启看笑话，所以我才拖到现在跟你谈这件事儿。哎呀，我说昨天呢，你姥姥和你小舅怎么跟我说些莫名其妙的话呢？要不是为了找孩子把那些话题给岔开了呢，你说那些话说得多刺耳啊，骗财骗色，吃软饭。我有什么好骗的呀？我都一把年纪的人了，亏他们想得出来。然而你说吧，你相信萧叔叔是这样的人吗？我相信不相信根本不重要。现在啊，萧叔叔应该用实际行动去证明他是个大男人，马上去跟你领结婚证。我们会结婚的，我们肯定会结婚的。什么时候？
有具体时间吗？现在还不是谈这个的时候。啊，怎么不是啊？妈，你们领个结婚证怎么就这么难呢？不就半个小时的时间吗？别跟我说他忙，现在谁不忙啊？一白遮千丑，只要你们结婚了，把结婚证摆在姥姥面前，他还能说什么？所有的猜疑都不攻自破了。就算萧炎他以前从你这儿为他的服装厂得过什么便宜，可是你们结为夫妻了，就没人说闲话了，谁都能理解呀。孩子，不像你想的那么简单。妈，你告诉萧炎，这回我还去跟他叫板了，我拭目以待，我看他下一步怎么走。这么说，霍启这次回来，不光是为了他女儿上学，还等着你姥姥他们把我和萧炎拆散之后和我复婚。这个吧，我倒是问我小舅了。我小舅说霍启他没有明确表态。还没明确表态啊？昨天当面跟萧炎挑衅，今天又当着我的面讥讽萧炎，还不够他们幸灾乐祸的呢。反正妈，绕来绕去能解决这些问题所有的办法，那就是您跟萧叔叔马上结婚。如果萧炎他敢跟你玩感情，别怪我跟他玩魂不吝。吃的东西越多，恢复的越快啊！妈，嗯，哎呀，妈，喝粥了。妈妈，我跟你讲，我都不发烧了。您坐那儿。我跟你讲，你看我喝中药，病都好了。我以后要天天都喝中药。哎呀，真行，皮实。你可多好啊！哟，怎么都这样了呀？今天怎么起这么早啊？8点钟公司有个会议，我必须参加。娟姨，我早餐呢。来了来了来了，帮我拿一下。我来。多喝点啊！我跟你讲啊，您吃啥呀？就千万别吃什么果汁啊，什么面包啊，就是一定要喝这热乎小米粥。像我爸这样，能不能不说话？吃饭不说话行吗？不说话就不说话，凶什么凶？听老师说。妈，我上班去了。好的。送早点你别瞧不起，妈就得意这一口，真的我就想吃这个。你看人家那菜做的，每道菜都犯心思。他呀，最好少在我这儿动心思啊，妈。是，有人动心思就行。哎呀，人家就打打电话，抹抹嘴皮子，一不花钱是吧？二是省力，三又讨好，真不愧是大经理。哎呀，妈，我真是不明白。你怎么对萧炎总是有偏见呢？他给我送餐怎么了？他是表示对我的关心，我愿意，我愿意接受。我没有偏见，我就想现在媒体总曝光这个地沟油，地沟油，吃多了是生病的，不讲卫生啊！啊，笑话你！行，我走了，来不及了。听话啊，人人，你走不走？走。别忘了带着棒子面啊！好，好了，好了，站一下。啊，我问你，
你把那1000块钱你还他没？您当我逗他呢？给他吧，他穷死哈拉的呢。你还给他啊？哎，不惹了，这么多年谁照顾您的呀？他给您什么好处了？您那么向着他？我不是向着他，我是想，他跟咱们比，尤其是跟你们比，他是弱势群体，懂吗？啊？还弱势群体？您这时髦词儿懂得还挺多。昨天什么人道主义吧，今天又来个弱势群体，您干脆跟我一块写书得了。你以为我落后啊？啊，我那新名词儿不比你们少。是，你还给他吧，1000块钱。您以为我真财迷啊？他什么时候走，我就什么时候把这钱还给他，这抵押金。我不可能让他肉疼来这儿不走吧？哎，还有，您可千万不能告诉他，您要是告诉他，我就离家出走，我让您也堵堵心。啊，小坏蛋！老爸回家。说世间有一种花，它的名字叫幸福花。如果你能找到它，幸福带你回家。于是我从春天出发，跋山涉水走天涯，历经艰辛辗转渡红霞，忘却都市的繁华。哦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那里是我的幸福花。我天天都在找啊，天天都在找啊，总有一天我会找到它。哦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幸福它在哪里发芽。天天都在找啊，天天都在找啊，就在心底我发现了它。世间有一种花，它的名字叫幸福花。如果你能找到它，幸福带你回家。于是我从春天出发，跋山涉水走天涯，历经艰辛辗转冬夏，却都市的繁华。哦哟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